来哦，好，来大家报告吼，有无？咱这熊大吼，大队遐底有无？这底啊野条的有无？这遐大机爱网啊有无？规领有无？吼，倒去涂骹有无？吼，咱迄空拍机透早发现可能发现了吼，以后有无？把绳啊夹掉了，然后绳子剪掉以后，整个网子就放下来了哈。啊，这有无？这主机来，这主机有无？你看，这个组织有无？主机海材家，咱到底遐你讲有看到网啊啊可能空拍机可能迄个来到遮的时可能因发现了有无？这绳啊挂掉了有无？绳子你看整个从这里切掉，啊网子有无？整个从那边躺下去了然后咱今晚进来处理这边，等下过来那边看嘛的来，咱过来处理主机来，主机来，这里哪边割掉来，还有哪边还有绳子？只有这一条而已。OK， 这条过来就树啊这挂掉来，这里像边啊，我等下倒落来。你安尼倒在这里唔好等下倒落来喊着边仔的人啊要注意来，要控制要控制不要这么人只会剪要控制来，这样不小心又砸到人这要注意安全来。来继续来。小心人走来，这里这样，蹬起啊，那个绳子帮忙拉，白绳子对，帮忙拉，对，那边有绳子了，还有往旁边那边剪掉，竹子里面来，你割掉进去剪掉，你剪刀的带剪刀对，进去里面剪掉，进去，对，把它剪掉，进去右边进去，对，走进去把它剪掉，快点，嘿，剪掉以后拉你这里一夹掉了，你这里会陷落来你要剪小心会陷落来陷落来这里你要这里到底下你要这里它也陷落来拉往对拉，还有一条，还有左边还有一条，左边往那边对，在你前面，对，再剪掉，右手边 ，OK， 对，剪掉，来，对，来，还再来，总共有里面还有3条没有剪到拉不动来，小心，OK， 这要作业做危险的要注意安全来，哇，你看这3、4支竹啊绑做伙有无？来，我用迄旧竹啊有无？正经这所在是迄个咱迄个大苗栗有无？大苗栗咱那个头屋万里长城咱头万里长城苗栗是头屋这万里长城有无？这万里长城这大王区竟然用迄旧竹啊摕起来绑真正是还佫接起来，来莫怪拄咱幼者一中就断去正经剁过以后可能就地去，所以讲咱竹啊剁较完全的把它剁到迄落来，准备来剁来继续来，因为这个4只绑在一起所以讲要剁较困难来对，就那中间对，来再往前再剁，对，每一只都要把它剁掉北港一罐这里安全了来角度对角度问来每一只都给它下刀以后无法度迄落来我剁再转过来对，转过来就剁再下刀来 OK 来 OK 来OK 全部拢剁掉断去OK。我剪掉等一下前面那一只，头前迄支我绑落来迄支竹啊，迄支青的该处理起来，来过来迄个处理迄个，对，来，我过来处理这个竹这是迄个万里长城咱大苗栗头乌山区咱行运大队咱空中侦察发现了灌过了有无？这绑落来规个因为绑落来了这无法度意外所以讲我们赶快现地来铲除这个竹子还有网子继续来，咱大队兄弟来继续往前咱的顺在油网来，有无？这边处理好哇，这藏在这哪内底伫个山里面赶快咱大队发现了即刻通报咱火速来出发赶到这里，因为今晚海汛期间所以讲咱迄个行运大队甲李署长特别咱指示除了加强查缉这鲁哥集团还要
来，无时无刻来吮吸哈，这山上哈所有的可渔网区哈，哇，这我刚才一好，刚才那个瀑布哇，规年还探过，哦，这距离差不多嘛，差不多100米哦，这嘛嘛100米哈，100米等左右，哦，来，继续哈，咱过来拿油哈，来。 咱除网队哈，除了除网，还兼做 SOP 哈，收网子哈，袂使互网啊哈，咱造成其他动物的危害哈。所以讲，咱一直有网啊整理起来了还集中起来，袂使互伊拖咧迄规个迄条树瓦顶咱造成更大的危害哈。来，一样把它剪短一点，以后大家一起来收网啊，较好收来，较袂卡掉。来剪掉来处理一下。 OK， 好，来拉网子好，拉一拉，给它割掉，割掉会比较好处理来，继续往头前继续往头前行等下我来喺网仔入面顶等下，然后在头前游游袂掉咱现在已经赶过来拉不到，等一下我们再往上攻上去，再拉网来，走，来哇，即马阮过来这边了哇，拄啊迄边可能咱大队兄弟发现了迄边得个放落来。即马阮过来哇，这个得个哇，赶快主机甲你踩一下赶快咱给放落来OK， 要放了吗？把它松绳子，松了放来，方向控制方向，来，来 ，OK， 来放，可以，放，放下来等一下我这边钻过去来。 来，OK 来，好处理个，来 ，OK 好，我把顾一下危险安全还第一安全第一还够，来，来处理个，来，没关系，这边先处理，等下过去再补刀来，一件应该倒个灯，因为砍这个等下会那个缠到那个网子。 所以作业上有时候脚给掉买把刀安全第一了继续，咱处理好来，按那边拉网子，对，把它拉下来水给它清掉，对，咱袂使挂在面顶对，往下拉水继续来处理起来，来处理起来来好，来这边嘛要放犀利迄边啊嘛有几啊条锁啊来。 主机割，来，人造人造，OK， 来剁来，来剁起来，来，OK 这嘛是3支竹绑做的3支竹绑做的来，大家处理起来来，来 ，OK 处理起来安全啦这边给大家报告咱这万里长城咱大苗栗头屋这锁啊给它悠落来安全啊！今嘛赶快咱那个大队今嘛联系当中空拍继续来侦查今嘛刚刚发现可以搁咱联络咱大队兄弟拄跟他联系后续咱继续来边啊搁搜索者，若无了继续咱后一位来出发行哇！咱今嘛赶快伫迄个。 咱那个万里长城遮有无？头有万里唐人家，一边啊搜索了有无？看到这个有唱竹有无？这竹这2支绑做伙，搁长好，细腻这有可能这是幽闭使用的所以讲咱赶快该拖出来该剁掉来该剁掉袂使这拢好因为这可能随时会起来所以讲伊拢幽闭藏在我藏在这山坎底下、山坡底下咱人弄在内底看检查了发现赶快全部把它拖出来砍掉铲除掉来保障所有大家各有大家安全了咱全力因为营运大队讲咱全力来配合咱全部要铲除掉